欢迎再次回到麻辣下午茶，我是李佳一。一部优秀的电影作品上映之后，大家看到的只是在台前闪光的主演以及最容易被人认可的导演，而幕后的工作人员却往往不会被人们存留在记忆深处。他们最多只能在片尾的字幕上被打上自己的名字，可观看电影的人们也许从来不会留意那上面的任何一个。而这些幕后英雄们才是创造出各种神话的人。今天我们要和一位专业的电影音效师一起来聊聊贾征，我们一起来有请他。贾征你好。你好，李主播，非常开心今天可以来到我们的麻辣下午茶。谢谢。当然，我们都非常好奇的就是你的这个专业，你是音效师，这个专业呢，其实在 USC 也有这个专业，对不对？你当初，而且你最开始在中国学的根本不是音效这方面，应该和艺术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对吗？你最开始学的是什么？我最开始学的是就是电脑科学，就是 computer science， 这是理科。对，理科。然后到了美国之后，立刻就修成了是艺术类的一些，应该说像比较文科这方面了啊。是。那怎么就是跳跃这么大呢？当时是在大学期间，就是觉得本身学的专业并不是自己最感兴趣的，然后当时在大学参与了一些其他的社团啊、活动啊什么的，逐渐的发现自己真正的兴趣是讲故事，然后就想投身到电影事业当中。哇，这个跳跃性真的非常的大，也让我很佩服。因为我相信你学的这些很多的内容可能都不搭。就比如说像我们在这边学习，你也肯定要是经过一些 PE 的课程，都会有一些雷同的课。但是你这个完全是没有，等于是从头再开始学。那你这为什么会有对这个音效师有这么大的兴趣？这热忱是在哪里？就是首先就是说在大学期间，我一直是对音乐很感兴趣，虽然并不是说唱歌或者作曲这一类，但是是一个音乐的粉丝，而且当时也跟乐队一起玩过这样。然后来到 USC 之前呢，我并不是很清楚自己真正想在电影的哪一个领域来工作。那么进入到 USC 之后，也是接触到一些非常优秀的老师，然后他们相当于他们领我入门了，进入这个音效世界。在这儿之前我是并不了解这个，但了解之后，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方向。也就是说，结束了 Computer Science 这个专业之后呢，也经过一段迷茫期，来到 USC 之后，终于找到自己最想要做的就是 Sound Editor。对。那你觉得做了这个 Sound Editor， 也就是音效师之后，给你最大的收获是什么？我觉得给我最大的收获应该就是说，更能够认可电影作为一门艺术，它作为几百人甚至上千人这么所有人智慧的结晶，那他要多少人付出多少努力，而且很多人他的努力以及他的在里面创意，大家并不知道，但是仍然就是大家凭着内心的对这个电影事业一份热忱，然后仍然就奉献这样的。没有错，像我们对于观众来说，看电影可能1-2个小时过去，我们哈哈一笑就结束了，可能不太会去深究这里面的什么音乐呀，我在听到的或者某一个画面。但其实你们这个幕后工作是很辛苦的。是的，真的是有很多时候是为了那种一闪而过的小细节，要反复的推敲。你像音效的话，有的时候一个开门一个关门，这个不同的声音，然后不同的频段都是会传达不同的情绪在里面，所以实际上它一方面有技术的东西在里面，但另一方面也有很就是 creative 的东西在里面。对，这就是你所谓刚才说的，你想要讲故事，你现在是用音乐来讲故事给大家，对不对？其实我觉得这个非常棒，而且可能很多这个年轻朋友们都提供了一个全新的 major， 因为太多人可能不太了解这个 sound editor 这个专业了。其实现在在亚洲也有这样子的专业，对吗？有的，就是国内也有很多就是专业的影视类院校，它都有开设专门的这一方面录音啊，或者是后期的声音制作这一方面的专业。那我知道，其实你来了美国之后，也是参与了很多大的电影的一起来合作这个，你跟他们来做这个 sound 这方面的音效这方面，对不对？我相信你应该学到了很多东西。是的，是学到很多。之前我参与了很多就是独立电影。然后这些方面其实是比那种更大的流程化的电影让我学到的东西更多，因为很多独立电影讲的故事呢，跟那个大家看的那种大片的故事方向不太一样，然后它传达的情绪
也是更特别一些，然后又需要很多很细腻的东西在里面。那么如果要比较大制作一点，像有一些动画片儿或者是场面比较宏大一些的东西，那么这个就是说你要怎么样去往大里面思考，声音就是怎样给大家一种情绪。了解，这个音效师主要的概念是什么呢？是说我们做一段音乐，然后把这个音乐夹杂在这个电影里面，还是说已经有这段音乐，然后呢你再去夹杂这画面当中，要和它搭配起来呢？音乐是作为电影音效这个部门的一部分，然后实际上电影你听到的所有的东西都归音效部门管的，就是除了音乐之外，还有很多其他的，比如说最简单的就是说对白，这个大家都知道，因为必须得有。然后其次就是说它的环境，比如说这场戏是在森林里，下一场戏是在城市里，那么这个两个如何用声音传达给大家，这是一个森林的环境，那是一个城市的环境，这是一个很穷人住的地方，那是一个富人住的地方，就是这些东西。然后剩下的还有一些就是很明显的，像音效，比如说飞车、爆炸，然后还有像一些恐怖片啊，然后悬疑片啊，这些很情绪的那种小的声音在里面，这很多时候大家不会。就是指出来，那个是爆炸，那个是飞车。有些时候它会有一种感觉，似乎就是一种很自然的画面现象就营造出来的。当然，这个一定是非常辛苦的，你要把和画面 match 在一起，没错。然后你要营造出来那个故事的效果。对，我觉得真是相当厉害，而且一个女孩子就做这一样的工作，我觉得是值得让很多人敬佩的。谢谢。那我们休息一下，这段广告，马上回来。